郭新年，郭新年，你快醒醒！你怎么来了？我找你有急事儿。什么事？我爸来了，他要跟你开个紧急会议。你爸来了。 叔叔，你干嘛？你干嘛？我刚睡着。郭新年，你是共产党员吗？我还不是。是团员吗？是，我高中就入团了。我也是。好，这很好啊。小伙子，不要只顾埋头搞科研，政治上也要求进步，争取早日入党。好。 叔叔，您找我们来开会有什么事儿吗？哦，第一，你们公司有多少员工啊？60多个，准确数字。62个。啊，第二，我听说你们公司在等待仲裁结果。 所以员工们都放假了。一会儿你们马上通知大家，明天早晨7点钟，全体员工准时到公司上班。记住，必须穿正装，必须带身份证。记呀。好。第三，刚才在来的路上，我和纳兰草拟了一个汇报的提纲。 一会儿你看一下，如果有什么不足，你可以补充一下。我看今天晚上你们就不能回家了，我跟纳兰也留下来，帮你们把公司这个环境卫生搞一搞，让公司也有个新的面貌嘛。哎，不用，我们自己来就行了。不必客气。你们2个人这个头发也太乱了点吧？啊，能不能抽空去理个发呀？叔叔，今天有点晚了。叔叔，到底出什么事儿了？我们明天要干什么呀？爸，你总得让他们知道吧？好吧，由于有纪律，我不能全都告诉你们。跟你们透露一点吧。今天下午，苗部长把我找了去，我们讨论了科技创新，特别是移动互联网的创新问题。部长指示，明天中央首长就这个问题要进行专门的调研，第一站就是来魔晶公司。秘书长，已经找到这个大楼物业的王总，宋处长让您赶紧过去一趟。好，知道了。那我先去楼下谈一下安保的问题，你们再议一下这个汇报提纲，我一会儿就上来啊。好。
你先看看。那个，我没怎么见过大世面，这要是明天首长问我问题，我该怎么回答？我爸反复强调，首长怎么问你就怎么答，如实回答，实话实说。实话实说，我会。老大，天上掉馅饼啊！你这准岳父太会办事了，你赶紧嫁给纳兰吧，以后我跟洋洋四面巴结你。卢卡，你说什么呢？他说那个，我们俩今天晚上就不用写代码了。卢卡打电话。我忘了。老板，先生报纸。好了好了，别太靠前。看这边，来看这边。记者朋友们，好好拍啊！这边。好了，现在记者们可以提问了，谢谢。请问郭总，运营商撤诉是因为首长视察的结果吗？我们和运营商之间的关系，主要是因为对通讯服务的理解不太一样。那么现在这个运营商撤诉了呢，是因为我们之间，我们之间达成了谅解。对，谅解了。老爷，老爷，别着急啊，别着急啊。耶！老爷，你吓死我了！我现在就去叫救护车啊，老爷！啊，若海，过去就好了。您是不是找这个？若海啊，人事已尽，天命难违。官司总算打完了，您的命要紧啊！
个急事儿，我必须告诉你。刚才何龙生来电话，说几大运营商的老板急着见您。料到了，他们得保命啊！你还见吗？见，躲是躲不掉的。金城呢？还没回来，在研发中心呢。别研发了，全部停了，让他立刻回来见我。演讲稿分为3部分，第一部分主要讲洛菲斯对科技创新的支持，第二部分主要讲魔晶的战力，我们是怎么发现它的，包括对移动互联网的展望。第3部分就是介绍一下我们正在跟踪的几个项目。密聊不能讲，所有和魔晶冲突的项目都不能讲，这样容易让人家认为我们是在鼓励恶性竞争。好，我会删掉。还好没迟到。兄弟，这一期对魔晶的投资款划拨了吗？还没有，今天早上财务刚让我做的单子。没违约吧？当然违约了，只不过郭新年不会追究。好人就是受欺负。纳兰，魔晶能够活下来，多亏了那秘书长为他奔走护航。你今天晚上回家一定要替我转达对他的敬意。你打住，魔晶能活下来是国家鼓励科技创新的结果，和我爸半毛钱关系都没有。倒是你啊，彭总，我要提醒你啊，你又是要卖魔晶的股份，又是拖欠他的投资款，现在记者天天追着郭新年，他的嘴可没把门。所以你还得帮我个忙，请你转告郭新年，洛菲斯和魔晶一直是同舟共济，荣辱与共。而且我现在正在替他做 B 轮融资，有了洛菲斯的支持，他一定会越飞越高。彭总，电梯来了。魔晶会收费吗？魔晶会考虑跟运营商合作吗？魔晶的版权诉讼官司您怎么看？收费啊，收费。合作，诉讼。对。哎呀，这个闪得我眼睛都睁不开了。大家请回头看，我来跟大家介绍一下。这位是洛菲斯大中华地区的代表彭学武先生，洛菲斯也是魔晶的大股东，接下来的问题就可以问他了，鼓掌欢迎。记者朋友们，我很愿意回答你们的问题。洛菲斯和魔晶长期以来有着非常愉快的合作。问我吧。魔晶会收费吗？魔晶会考虑跟运营商合作吗？魔晶的版权诉讼问题您怎么看？彭总，跟我们说一说吧。魔晶会收费。彭总，你是怎么看待这个各位记者跟我们谈谈吧。不要着急，我一个问题一个问题的回答你。你说说吧，对，彭总跟我们谈谈吧。讲讲嘛。哎，不好意思啊，记者朋友们，打断一下，我们去办公室接着聊好吗？因为其他的员工还要办公。好，各位这边请。
还不太习惯吧？很不习惯。你要学会慢慢适应。企业做大了，就免不了要跟媒体打交道，这也算是一种公关能力吧。你平时不是挺能说的吗？怎么见到记者就不会说话了？可是我不会说假话。祝贺你们！有什么好祝贺的？这下你终于脱离苦海了。媒体都说你是全国科技创新的楷模，以后没人再敢找你麻烦了。有这么大威力吗？你真有眼光。要是你还和我在一起，遇到这样的麻烦，我没有这样的家庭，没有这样的背景，也没有这样的社会关系，肯定办不成这样的大事儿。我要是你，也会选他。干得漂亮！你就是废话太多。您确定你身体没事吗？东西都带好了吗？准备好了。运营商撤诉了，我已经通知律师，我也要撤诉。我们要体面下台。你还是应该和温蒂搞好关系。甭理他，我也是为你好。咱们俩在一块儿，能不能不提他呀？他毕竟是你的股东。非得说他是吗？好吧，那我们换个话题。你现在渡过难关，很开心吧？我还没来得及恭喜你。哎呀，最近天天记者采访，弄得人头都晕了。不过我已经想好了，咱们俩单独找一个地方，好好喝2杯庆祝一下，来之不易啊。可我怎么觉得还没到该庆祝的时候？为什么呀？你现在只不过是斗倒了一个竞争帮，接下来你可能要面对的是一群狼。什么意思啊？彭学武告诉我，他准备多投几家山寨版的语音软件。他为什么要这么做？唯利是图。我在他手下工作了很多年，他就是一个老狐狸。他准备把手上的魔晶股份一次性卖给麒麟，你知道这意味着什么吗？哼，彭学武爱怎么干那是他的事儿，我有魔晶的控股权，我不会任人摆布的。你就是固执。彭学武还告诉我，李奔腾绝不会养虎为患的。魔晶的胜利未必是他希望的结果。你的意思是，李奔腾会是我下一个敌人？我不确定，但很可能是。那就让暴风雨来得更猛烈些吧。彭总，我今天还约了2个项目需要走访，就先不回公司了。你忙你的去吧，
先走了。咱们也先不回公司了，我约了龙少雄。一定要投密聊吗？道理我已经讲得很清楚了。我劝您再考虑考虑。小龙手机是个不错的项目，只要他把手机拍照功能做得尽善尽美，市场需求量应该会不错。但是密聊，我坚持认为很不靠谱。敌人都杀到家门口来了，你还有心思喝酒睡觉？我都已经睡在工作岗位上了，还想要怎么样啊？资本家！看看这个，是什么？最新的聊天软件，下载量已经直逼魔晶了。小芒呢？回家找他哥去了，让他哥来给我们当会计。是亲哥吗？是。感觉怎么样？一般吧。核心功能超的魔晶，功夫主要下在界面上，投机心理比较重，而且你还是个老派的思路。你估计能生存多久？生存到咱们腾讯出来之前。这个软件对魔晶的杀伤力大吗？大。郭新年这个人吧，不会把精力放在更好的音乐上、更好的背景上，他就是个标准的清教徒思维。可问题是，现在的用户最喜欢的就是这些花里胡哨的玩意儿，所以这个什么软件啊，它对魔晶的冲击一定是巨大的，你看着吧。这是我找的人。你那边工作地点呀、机器设备啊，都准备的怎么样了？都到位了。哎，这个人你怎么找来的？顶尖的人才，当初麒麟想挖都没挖来。麒麟挖不动，说明你小气。只要你钱给到位了，一样没节操。哼，我听懂了，你就是跟我的钱有仇。我的要求你还记得吧？保密，忘了什么也不能忘了保密。弄得现在人家都以为我在干特务，好几个人都问我了，是不是在做特殊的间谍软件？不，死宅男，想象力都贼丰富。所以我到底有没有可能从你们麒麟导一导用户资源过来啊？我现在都自身难保，跟我一起创业的老兄弟不会放过我的，我有可能要被迫放弃麒麟，不过也挺好的，一无所有，也是一个新的开始。所以对于你来说，到底是生意更重要，还是兄弟更重要？不做一个梦，就不算兄弟。生意一点都不重要。爸，看报纸。
郭新年的重大新闻，不能不看呐。郭新年特地让我转告你，他很感谢你，有机会想请你吃个饭。哎，话不要乱讲，啊？他感谢我什么呀？他就是请我吃饭，我肯定不会去。传出去，好像我跟他真有什么私交似的。要感谢，应该感谢党，感谢首长，感谢国家的政策。科技创新是强国的必由之路。你转告郭新年，只要他坚持正确的方向，我们一定会支持他。爸，其实我也想感谢你。你感谢我什么？以前没发现，您是个正直的好干部，也是一个好爸爸。准备好了吗？可以。第二次修改，第一次测试。我和卢卡去蹦极。老大，你不能一上来就说那么难呢，你说的跟绕口令似的，那你还不如说吃葡萄不吐葡萄皮呢。来个简单点。再来。我爱我的祖国。全对，看到没有？对嘛，这可以，我也试一个，我试个方言怎么样？四川话。我爱我的祖国。哎，别弄方言了，你普通话还这么多问题呢。再来。那就拜托各位了啊，咱们报道的时候一定得实事求是，千万不要夸大啊。郭总您放心，出了文字稿之后呢，我会第一时间发给您审核。好，郭总，咱们说好了，下周2给您做专访。哎，好的，谢谢，再见啊！辛苦了，辛苦啊，辛苦。再见。李总好。李总，你怎么来了？大家都来祝贺你，我不来不合适吧？请。祝贺，谢谢。我最近就像坐过山车一样，我是九死一生啊，是不是李总？但是，我最应该感谢的人就是你。没有你借给我这5000万，我公司度过不了这难关。而且那秘书长也跟我说了，你在专家组没少为我做工作，还有，你派给我的律师团是最棒的。哎，要换成别人，就我这臭脾气，早跑了。哎，总之，你这么的帮助我，这么的支持我，我真是无以报答。怎么会呢？就看你想不想了。你现在敲开了这扇门，不知道有多少山寨软件在那瓜分你的市场。你想要继续做强做大，保持霸主的地位，并不容易。你需要我现在就给你报答我的机会。跟我合作吧。还是不愿意？你无路可走了，我已经盯上你了。你要不愿意跟我合作，你会后悔的。你会宁可自己输了这场仲裁官司，最起码那样还悲壮一点。首先，感谢大家能和我们在一条船上，这是对我们最大的信任。
哎呀，你就别假模三道了。对呀，你就别废话了，说点有用的。就是啊，你说呀，你就赶紧说，到底让我们做什么软件，起多大盘子？等到了就都知道了，保证不会让你们后悔。大家先休息一会儿，一会儿就到。李总原来不是来祝贺我的，是来威胁我的。我真不是威胁你，我说的是实话。那怎么合作呀？你想想，一条鳄鱼跟一条泥鳅说：“咱们俩合作吧。”你觉得这结果会是什么样子？我求求你了，放我一马吧！我真的甘心就做一条野泥鳅。那我也得提醒你，鳄鱼的耐心是有限的。你让我特别困惑，你又帮了我，现在又要吃了我，你到底是个什么样的人啊？你可以跟别人这么说：李奔腾是一个动着诸葛亮的脑子，揣着刘备的心，用曹操的手段统一天下的人。下车了，下车了啊！咱们到了啊。东西都拿好，车上的东西别落下啊。哎，我来，我帮你，我帮你。怎么样？哎，小心点，小心点。就这儿。啊，就这儿。来，往里走，往里走，往里走。这边。就这儿啊？就这儿。怎么样？环境不错吧？哎，箱子，先进去看看。来，哎，都跟我走，往里走，大家看你脚下啊！来，这边走啊！这边，快点啊！行，这边。哎，后面大伙往里走。哎，哥，你坐这边。后面的，对，东西先随便放下啊！大家先找个位置先坐下来啊，歇会儿，大家都歇会儿。哎，里面请，随便先找个位儿啊。都坐下。怎么样？这就是我们接下来3个月一起战斗、一起生活的地方。老魏，你能找一个比这儿还惨的吗？这惨吗？这还不惨？中央空调
窗明几净，哎，有山有水。你想吃红鳟鱼吗？我现在就让人去给你抓一条，一会儿做了给你吃。这惨吗？这比你原来公司好多少倍吧？啊！朋友们，这是咱们工作的地方，后面是大家住的地方。2个人1间房，房间很大啊，不会互相干扰的。我有专人给大家做饭吃，保证大家能够吃得好。这听起来怎么有点像军营啊？就是，你们说是不是啊？老孙，我给你多少钱1个月？跟你原来工资比，翻了几倍？告诉我。就算这是军营，就3个月，你也不吃亏吧？朋友们，是我承认咱们这儿是远了点儿，但是除了远之外，这儿其实也是要啥有啥呀。哎，你们要是真想要什么东西，告诉我，我会派人专门去镇上给你们买回来的，啊！何况我这儿瓜果梨桃啊，有机蔬菜。包括你们爱吃的各种垃圾食品，辣条，吃吧，我给你们准备了。咱们这儿有网络啊，我这儿有抽纸、卷纸、飞机纸，就3个月，大家真的忍不了吗？行了啊，就3个月，小王，把手机收了。哎，凭什么收手机啊？收手机呢？我们还有打电话呢。就是监狱，凭什么收手机啊？谁就说这么事就加联系啊？大家安静一点啊！大家听我解释一下啊！这位手机这是我们暂时保管，我是不会动的，而且我们会定期还给你们。大家安静一点，听我说呀！你们别吵了，别吵了，都他妈给我闭嘴！哪他妈那么多废话？谁不愿意交？车还在，收拾东西，滚蛋！都是干这行的，我把大家请到这儿来，封闭3个月，为什么？不知道吗？不就是为了让咱们的软件在上市之前能够不被抄袭、不被山寨吗？我就这么一个要求，我给你们这么多钱。如果你们谁觉得我罗维剥夺了你们的自由，我之前付给你们的定金就当我送给你们了，我不要了。拿上你们的东西，坐着大巴走，现在就走。王老师，您还有问题吗？各位，等这款软件做出来了，我给大家技术部分；等这款软件真的上市了，我保证，各位就可以直接开始养老了。
怎么？射手机。辛苦了。辛苦了，辛苦，辛苦了。我的天，我的地，我的创意，给我无限的权利，让我帅，让我白，让我存在，给我得到和失去。我的人，我的心，我的身体，给我绝对的信心。只有梦，只有爱，只有期待，值得创造的奇迹。我的理想不只是做第一，我要我能成为你的唯一，我不需要活在别人眼里，这个时代需要重新定义。陆凯，老大。今天就是收获大天儿，也不能再加班了。我在酒店订好包间了，咱们今天好好庆祝一下。没错，打死我也没想到会送给我们这么大一份惊喜。郭庆年，希望这一次电闪雷鸣，雾霾散去，今后我们就是一片坦途了。哎，我再说一好消息，今天2家基金公司给我打电话商量 B 轮融资的事儿。如果 B 轮融资的合同签下来，魔晶股份更值钱了。行了，这些事儿等到咱们到了酒店，坐下来慢慢聊啊。走吧，老大，别废话了。走吧，别废话了，快点。各位，谢谢大家的好意，但是我今天感觉特别累，还有刚刚吃完泡面，我就不去了。你们好好庆祝。郭新年什么意思啊？你没看手机软件商店的排行榜吗？魔镜已经不是第一了。密聊？超越魔晶的即时聊天软件。在这个位置上，差不多冲到顶点。注意下面这条白线，这是我们数据分析师做的魔晶发展曲线。哦，已经拉平了。何止，2个软件的用户有交叉重叠的现象。换句话说，魔晶有很多僵尸用户。不好意思，请你出去。彭总，不是我让他进来的。龙少雄，龙总，郭新年，久仰。密聊的核心功能是抄袭魔晶的，做贼都做得这么理直气壮，千古奇观呐！兴师问罪来了。密聊的确是借鉴了魔晶的概念，但绝对是我独立开发的。软件的架构、包装，连广告语都是我们团队自己搞出来的。电视上卖假烟的也这么说，烟叶是我种的，烟是我卷的，我就是使用了商标而已。密聊没有使用魔晶的商标，但他们使用了魔晶的核心概念，比使用商标还可耻。
你这脾气真暴躁。我听说洛菲斯投了密聊，是真的吗？你还打算一直在这看热闹吗？不好意思，龙总，请您回避。好好聊。麒麟软件即时通话测试第1次，我们准备先行发布，并且重新加入导入功能，把麒麟软件所有联络人加入新的通讯录中。麒麟软件即时通话测试第1次，我们准备先行发布，并且重新加入导入功能，把麒麟软件所有联络人加入新的通讯录中。哎，别说啊，卫东的声音在这里面还挺好听。哎，有点播音员的意思啊。托尼，所以我说啊，只要有咱这2亿用户垫底，一旦推出的话，这个市场的乱象就结束了。结束了？对呀，啊，像什么密聊、魔晶啊，通通的寿终正寝了，都让他们回家洗洗睡吧，整个这个世界都安静了。安静。少年，这回心里踏实了吧？啊？哎，卫东，这次说什么也得再换辆车了。这次肯定换。坐。有什么话说吧。你怎么能投资密聊呢？而且一次性投这么多，他们的宣传费比我们的研发费还高。我们投密聊，公司是经过再三考虑的。他们概念新，团队建设也比你们做得好。我们在法律方面，你们在法律上很安全，我咨询过了，咱们的知识产权还没有保护到这个程度。你很清楚吧？山寨就是求快、求效率。那魔晶怎么办？竞争啊！你没有信心吗？这是竞争吗？这他妈是抄袭！你喜欢山寨货，你觉得它又快又赚钱，但是你这么做会毁了这个行业的。你以为我竞争不过他吗？我是怕伤害你们。你认为我遇到一个山寨货我就如临大敌了？你太小瞧我了。我把话搁这儿，密聊要是能活过3个月，我从这跳出去。那我得把这些窗户都安上栏杆了。他们除了抄袭魔晶的概念和基础结构以外，什么都没有做，就是花了一堆钱做了些华而不实的广告。这种软件推出2周之内会有下载量，因为有时尚感，但是最终活不下去。我是担心你呀，你怎么就这么热衷山寨货呢？郭青年，你注重的是创意，我做的是生意，这就是咱俩的区别。我懂了。你不想听我把话说完吗？听我的，趁着利好，赶快把魔晶股份卖掉，这是个千载难逢的机会。洛菲斯已经打算出手魔晶的股份了。
为什么要这么做？你投资了很多个贼吗？山寨里面当然住的是贼了，这么说也不为过。新年，我是把你当好朋友，才告诉你，买家是麒麟。我知道，也许密聊会死，死就死吧，没有人会在乎。龙少雄想做手机，我在密聊的投资最终会转化到对手机的投资上，我不会吃亏的。你扛住了那么大的打击，你已经让语音软件站住脚了，无数个山寨软件会蜂拥而至，你躲不开。别吓唬我了，运营商这么围剿，我不也没死吗？运营商的效率低下，它根本就不是市场的产物，而山寨软件，明天就会出现一堆，后天还会出现一堆，他们就像饿狼一样，不把你咬死，誓不罢休。听我的，买了吧。麒麟软件即时通话测试第1次，我们准备先行发布，并且重新加入导入功能。麒麟软件即时通话测试第1次，我们准备先行发布，并且重新加入导入功能。安静，兄弟，这回心里踏实了吧？啊？哎，卫东，这次说什么也得再换辆车了。这次肯定换。不准退出，这是结论。我们只是加了一个语音功能而已，从丰富性上来看，比不上密聊，更别提魔晶了。我们真的打算就这么推出吗Tony，我们呢先跟别的软件同时并存一段时间，然后呢还有很多新的功能，咱们慢慢健全。新的功能说的好听叫与时俱进，说的不好听是山寨，是抄袭，是贼。怎么就成贼了呢，托尼？啊，这话怎么说的这么难听呢？你敢保证他魔晶没有抄袭过咱们麒麟软件吗？你敢保证他没抄袭过新浪微博吗？咱们这个行业不就是这样吗？大家都是靠这么一代一代的互相演变出来的，都在抄，就看谁抄得好。怎么到咱们这儿就成了贼呢？我不同意推出，是因为它没有绝对的竞争力。我们现在如果要做一款软件，我希望第2天世界真正安静，我不要跟任何人并存。托尼，你的想法太理想化了。我本来就是一个理想主义者，你们也是。你们还记得我们在深圳的时候，连空调都没有，每天光着膀子写程序，1分钱都挣不着。那个时候我们有理想，也够坚持，为什么现在要妥协？那是2回事儿，这是1回事儿。哎，花儿，Tony，我觉得你真的不够冷静。我很冷静，我觉得是你们不够冷静。我们不能老盯着这2亿用户，他们迟早有一天会变成僵尸的。如果我们继续这么自大的话，互联网不是养老的地方。我们就是麒麟软件的灵魂。光，你是最好的工程师，你知道我说的是对的。你是 CEO， 你说对就对，你说不对就不对。你跟我置什么气？我们随便加一个功能，然后自大的以为我们会赢，这是对的吗？我们当时做麒麟软件的时候，就希望他是个天才，希望他独一无二。那么我问你，人的一生能够有几次独一无二啊？乔布斯一直又来了，有几个乔布斯？你是吗？你们是吗？我不是。
听说你把彭学武教训了一顿，威风啊你！你就是觉得我二位。你知道彭学武刚才跟我说什么吗？他说我跟他最大的区别是，我是做创意的，他是做生意的。我听他说这话的时候，我都想抽他，真是无商不奸。那我问你啊，你觉得他说的话是危言耸听呢，还是很有可能是事实？很有可能是事实。那就对了。如果他现在不投那些山寨软件，他就只能做的魔晶被山寨软件包围，然后贬值，甚至被淹没。这一仗你已经打赢了，你已经让整个资本圈开始留意到移动互联网的发展。够了，不要恋战了。什么意思啊？彭学武刚开始决定要投资龙少雄的时候，我也很生气。我问过他，他的原话：软件就像是一头猪，养肥了一定马上就要杀。话糙理不糙。魔晶现在的市值至少是2亿美金以上，不要坐等机会丧失。你打电话让我留下来，就是为了跟我说这个？怎么了？你不要意气用事啊！魔晶不是我一个人的，魔晶是我跟你共同的孩子，你让我杀了吃肉。郭新年，多提提意见啊！刚开始几天饭做得不好，大家多原谅啊。罗伟，帮我把房间调一下吧，我不愿意跟别人住一块儿，怕他们打呼噜。早点睡吧，我估计换哪个房间都差不多。哎，都认识吧？李大工程师，大家好，大家好。李总，久仰。坐。哎呀，看着不错。小王，给碗米饭。哎，好嘞。我说，你把他弄来研发软件，这得多大一个项目啊！怎么样？挺好的。周末安排点活动，别老待在屋里。我安排他们去钓鱼。上哪玩什么，这都不重要。你还是赶紧把大伙这手机还给我们吧，啊！就是啊。对啊。您要手机干嘛呢？咱不是说好了吗？手机先放在我这儿。要不这样，手机我还给您，钱您也别要了，您回城吧。您瞧您说的，不是？你说你把大伙都请过来了，对不对？你这一天到晚跟防贼似的这么防着，有意思吗？这我还防不住呢。小王，说说。赵工和李工私自发邮件，王总，你把咱们的计划全拍下来发网上了。哎，不是。你们这是真监视我们呢啊？知道什么叫尊重个人隐私权吗？您把我的计划拍下来发到网上，您图什么呢？哎，我也发现了啊，别人给我发的邮件都是已读的。老小妈，你们这是拿特务手段对待我们呢？像话吗？哎，我真得找个朋友看看，我这眼是不是瞎了？这样啊，咱们平心而论。就说咱们研发的这个软件，你觉得有人投吗？我呀，我投的。没事儿，大家都把意见说出来，挺好的。就只有一点，别在吃饭的时候讨论专业问题，容易消化不良。大家先吃吧，开动啊！吃完了以后呢，咱们去边上溜达溜达，收收神儿，聊聊天。咱们时间多的是，吃吧。哎，这鱼头泡饼确实好吃，啊。稍等，二位。郭青年，第6频道创业联盟的主持人要采访你。我求你了，
能不能别采访了？我都几天没干正事了。下回里最后一次。卢卡呢？卢卡陪杨洋买婚纱去了吧？怎么了？真是没人干活了。温迪找你谈了吗？谈什么？没事，可以采访了。好，郭总您好。你好。稍等。郭总，采访一下您，您给我们讲一讲，在您的魔晶好友中排名第1位的是谁？卢卡。好的，那您给我们谈一谈，您在第一次产生魔晶这个创意的时候，是在什么样的一个情况下？哎，来，歇会儿吧，歇会儿吧，找地儿歇会儿啊，找地儿歇会儿。别嘚瑟，一会儿掉下去了。哎，歇会儿吧啊。哎，够累的啊！累死了。不歇会儿也不行了。大家对于接下来的工作有什么样的想法？大家都说说看吧。你觉得怎么样？还行吧，继续加油。你呢？挺好的，挺好的。王工，要是罗威的做法让你有觉得不舒服的地方，我替他向你道歉。啊，我们私下里边也研究探讨过这个软件，乍一看吧，真是野心勃勃，包罗万象的，电子商务、社交平台、车票、机票、语音传输、图像和音乐的传输等等等等。我还真想不到这个软件里边还有什么没有的。但是啊，每一项功能都有单项专业的软件，你这个大杂烩啊，注定要失败的。哎，我打个比方吧，语音传输有魔晶，社交这块有麒麟和微博。好，咱们就说理财，你说哪个银行没有自己的 APP 呢？还有新闻和天气预报。我们组建这个团队研发这个软件，我们的人数差得太多了。我就跟您这么说，这个项目就是交给乔布斯，最少也要3到4年的时间。啊，当然了，我不知道我说的对不对，这只是我个人的观点。没事儿，大家各抒己见，互相交流嘛。那我也分享一个小故事吧。从前有个小孩子要学习写诗，他就把前人的诗都拿过来，都看了一遍。看完之后，他得出一个结论：前人已经把诗给写尽了，他没有诗好写了。您是想说，软件也跟诗一样吗？我是说啊，我看不到创造这个新软件的合理性。评判一个软件合理与否，好像还是应该交给市场吧。我只想说，我没有看到你我有评判这个软件的资格。当然，我当然没这个资格。你们是老板，你们说了算。很多事情，很多人的作为，只有时间才可以验证。我们是做软件的，大家都知道，做得好的软件，在排行榜上顶多也就停留一段时间，然后也就下去了。那些做得不好的垃圾软件就更不要提了。那么，我们做软件到底有什么意义呢？也许我们现在做的这个软件，会像大家所说的，它一文不值，它是会失败的。但是也有可能它会成功。这个软件会不会符合未来社会的需求？我跟各位一样不晓得。在没有做出来之前，谁也不知道答案。但是我有什么？我有信心，我充满热情，我愿意接受这个挑战，因为我相信，
综合性服务软件的时代就要来临了。如果我们今天不做，我们永远不知道自己会不会有成功的机会。这是一趟传奇的历程，我恳请各位，给我一个机会，跟我一块参与，好吗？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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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。